Hello，各位同学，大家好，现在是5月23号。Kevin 老师在今天的下午收到来自日本的朋友的通知，他告诉我28号台风会到冲绳这个地方来。那为什么他要通知 Kevin 老师这件事情呢？因为在5月28号这一天Kevin 老师会跟一群同学到冲绳 Okinawa 去校外教学。那这个我们已经规划好一阵子了哈，那下礼拜就要成型了。结果偏偏在今天下午，日本朋友发的这张照片给我，让我看了有一点难过啊。为什么？因为5月28号这一天，台风刚好在冲绳的上方，我看到时候整个心都凉了，全凉了，不是一半了，全凉了。那我说不会吧？梅雨季节就算了哈，现在还有一个低气压，然后预计在明天礼拜五，那它会台風に変わる見込み。那変わる見込み，这个見込み是预计它会成为台风。那这个台风会一路北上往台湾，先往这是哪里？菲律宾的方向前进，之后在台湾前面转方向，直接往日本的方向前进。我记得去年如果没记错，台湾好像这边有一道隐形墙在这里，台风遇到台湾就直接转弯，然后很多台风就直接往中国大陆这边过去了。那我们当然不是希望说台风往中国大陆方向前进，因为它是往中国方向前进，它还是会经过 Okinawa。你可不可以往这边前进？我们真的计划很久要去日本了，然后你现在台风给我弄这一招，我真的是晕倒了。所以呢 ，Kevin 老师在下午就紧急跟同学们讲说我们会发生的状况比如说我这边有跟旅行社确认了，如果5月28号这一天飞机如果不飞的话，航空公司通知飞机不飞，那可以退费。那当然当中会扣掉一些必要的手续费，及一些相关的费用之后会还给私下尾款会给我们。那到底正确金额不晓得啦。那旅行社也说航空公司并没有把金额讲死，到底多少我也不晓得。那如果万一航空公司认为这个台风不大，虽然在冲绳的上方，它一样要飞的话，那飞机照飞，这个是不能退费的。那我想说不会吧？那该怎么办？Kevin 就想到一件事情，我不是有买那个旅行不便险吗？然后我就去跟我老婆说啦，旅行不便险我到底有没有保？有保那我就把它叫出来。中间发现一件事情，就是个人海外旅行不便险，旅程取消保险，保期内最高保额5万块。我说礼拜呢，这一次去冲绳的旅游因为有买到便宜的机加酒。4天3夜15000块，那我想说，这个旅行险这个才400-500块而已，然后如果行程被取消，有5万块可以领这时候我就动了一个歪脑筋，那说不定可不可以我去提高保额，我去提高保额，看可不可以把这金额变成 double， 变成10万，那就赚到了好，我就想说，不错的，赶快跟同学们通知这个讯息，旅行不便险可以。因为发生旅程取消部分可以拿到赔偿金，然后我就跟同学们说这件事情，让同学们看要不要赌一把如果真的不能去，至少我们可以拿到一些理赔金嘛，就幻想着，然后同学就去开始查说他保的是哪一家啦。那有一个同学看到我发这张表，这个不就是富邦的吗？他就是跟我这样说，老师。富邦的好像不一样呢，它的旅行险是人要到国外之后才能启动，这个保险才有用什么？我要飞到日本当地，然后不能回来的时候，这个旅程取消保险才有用。那么真笑我就飞不出去，我怎么会到国外去呢？然后我就问了我南山的朋友，他跟我说，我们公司。应该是不一样的，我们公司是在台湾国内就有的保了。我说今天给，那我赶快把富邦的退掉，那我赶快跟你保南山的，因为保险这样规定旅行平安险只能保1间，你保再多间也没有用，只能挑1间而已。所以我想说把它弄掉，那我就顺便把这讯息跟我的学生说了一声
给各位看一下哦。我就跟学生们说，那我们一起来去保那个什么，保南山的保险，我们就这样讲。怎么不见了？好，等一下，怎么不见了？我的讯息，我给各位看一下哦。那我们就在讨论啦，就开始讨论喽。就这样讲，这是同学跟我说的啦。然后我就讲说，那南山人寿目前有针对延误是可以的，那看一下要不要。好，我们就讨论。那结果呢，我又赶快去问了我南山人寿的朋友，请他帮我投保。结果呢，他通知我的一个讯息，他说：“对不起，南山人寿也跟富邦一样了，就是必须到国外那个所谓的这个保险才可以启动。”我说：“晕倒啊，那不就没有用了，对不对？”好，那我就跟同学说：“好吧，各位同学，保险还是不能投机的，保险还不是真的，大家很会算哦。”然后就跟同学说。那如果真的飞机有飞，但是台风依然在冲绳的上方，各位去还是不去？大家知道吗？因为我们这个行程已经规划2个多月了，那问了5个同学，其中有4个说：“老师，我想去。”那我也在想说，对啊，我也蛮期待去冲绳旅游，好不容易规划2个月，我也想去。可想不对呢，这跟了带了一群同学们去到日本去，万一发生状况不是很麻烦吗？我没办法去给人家家庭一个交代，所以我就跟同学说，我应该是不会去啦。那想去的同学，请你们自行前往。即使飞机有飞，但台风如果仍然在冲绳的上方，我是偏向于不去的。可是同学们一直想说，老师那怎么办？我们有什么替代方案？那有，就想了一个替代方案。假设真的不能。飞机有飞，但是因为太危险了，我觉得我们还是不要去。因为前几天不是有一个案件吗？像新加坡航空在空中不是发生乱流，然后有2个人不幸丧命吗？我就很怕说在台风天会不会发生这种事啊？所以我就有点担心这个。虽然乱流是在对流层里面发生，就台风天气变化在对流层，那我们飞机飞在对流层上方，所以基本上应该没问题。但还是怕万一嘛，我就跟同学说，如果假设真的发生飞机有飞，但台风依然在冲绳的上面，我们就先取消。那机票当然就是报废了，这个没办法。那我们就马上再规划另外一团，这样是最安全的。我觉得出门照样就是开心玩会比较好一点。那如果真的它已经不是台风了，如果是低气压，而且又远离冲绳的话，那我们就顺利出行。所以Kevin 老师这边希望能够集气一下5月28，希望这个台风直接往太平洋方向走，直接转出去，而不要转到转中国大陆，其实也不太好了，因为之前不都往中国大陆飞吗？那如果这次它往中国大陆飞，其实也会影响到我们的行程啦，我觉得也是会被影响到啦，所以我跟各位说，我们还是希望它远离太平洋 ，OK 吗？好。那希望到时候下礼拜 Kevin 老师可以再给各位一个好消息。那我也希望我也可以在日本的冲绳帮各位做直播。那今天分享就是告诉你，旅行不便险，必须出到国外才有用，在国内没有用 ，OK 吗？好，那希望各位最近已经快接近到夏天了，那暑假还有2个月，希望各位安排行程的时候都可以顺顺利利。那我也希望我5月28可以在冲绳帮各位做一个直播。好，分享我们旅途的内容。好，各位，那我们5月28在日本见喽，拜拜！我们下次再见，拜拜。